观众透过我们节目呢，可以哈、哦、那个经过那个媒体呢哈、哦，可以哎把那个当年的这些经典的戏剧节目或者是综艺节目哈、哦，可以再重温一遍这样子。播出的时间，潘老师，愿意给我们再报告一下。哎，好的，一定要说的。周一到礼拜五的晚上。11点，在我们中天娱乐台，3月16号开始，中式呈现，秘辛再现，好不好？其实这一次整个团体其实有四个男生，只有师妹一个女生，你自己会不会觉得？大家都江湖儿女，何必计较男女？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我们洗澡温泉都一起来泡的人有什么关系呢？从来没把当女的看。状况就是这样，我原来以为我会像宋智孝一样被大家疼爱的，结果不是。宋智孝，你是 K 笑吗？对。不会啦，我们其实也蛮疼爱师妹的。我每次放饭的时候都多留一个便当给她。我们才吃一个，她都吃两个。没有，上次我吃的时候筷子都没有。筷子，那是因为你连筷子都吃掉了。不会啦，我们那个啦，这是我们那个这一个团体里面唯一的公主。对对，但其实讲真的，他都没有把我当女生看。有啦有啦，就凑合着那个嘛，对。凑合着要讲一下，因为跟很多前辈一起合作，我非常两位也是心不甘情不愿啦。我还是要借他一下。这次可以跟四位前辈合作，我非常开心，因为四位前辈呢其实是教导我很多事情。你看，像现在就是一个状态，我要怎么样灵机一变？因为我本身比较稍微木讷。一点，然后可以跟各位学习到药理那一块，竞争的人实在太多了，就要转战这个综艺谈话性的节目。哦、啊、，OK 啦，因为我一直鼓励德烈说，你让人家好好讲，你 OK 啊？你 OK？ 你们让人家好好讲一下啦，我有，他都没讲到。非常不要怕，这段会用的好，这段要用哦，拜托。就是呢，当我完全不讲话的时候呢，他会发现说，哎、欸，我而且你自己拿一下好不好？我有来上班啊，所以一定要让我讲讲话这样子，所以就其实学到蛮多的，对，让在见缝插针里面如何插到那个缝，这是我非常要学的，非常开心。大家应该听不懂他这句话比喻对不对？他就说怎么讲话对了，而且要怎么插那缝，硬塞就好了。不要乱讲嘛，硬塞比较不舒服了。这是普遍级的，你每次都这样插缝，他都讲。开始，我们节目就是这样，常会比如说主持群在这边聊天，然后来宾在那边聊天，然后我在中间很着急，就哎，我们要不要先听哪一边讲话？没有了，你开始。我是蛮常鼓励德烈，因为德烈现在可能那个，因为他毕竟属偶像咖，那要融入综艺的氛围哦，需要一段时间来。磨合啦！我说，哎、欸，在此之前你，你当一个帅哥花瓶，也是一个贡献啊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总比有人站在那边变盲场好，对不对？盲场对不对？你食之无味，弃之可惜。你现在每一个问题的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，不是没有没有，帅哥花瓶是不是？没有，先当花瓶也要有相当真的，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。玉林哥他偶像是实力派，走了那么久，对，他怎么可能会当到花瓶，对不对？对，他最多也只能当古董花瓶，花盆还可以啦。化粪池勉强担到一点边，好了。那叫台语。然后台语，好了。Any question？ 会不会担心？就是因为你怎么还敢问问题呀、啊？这个可以做一集了。你要逼我们全部吵起来吗？没有，我最后一个问题，为什么会担心？就是像这种状况，然后结果不知道，因为太多东西，怎么收尾呢？就反正他一个人会弄嘛。小五可以，就是我自己会开头，对啊中间我也讲，他传的话自己会，他讲完以后我自己又收尾，对，没有啦，开玩笑，我们是以那个五哥哈马首是瞻啊，就是他发号施令我们就讲，对啊，然后他说不要说了，哦，我还是继续说。其实玉林哥他有一点好处呢，之前大家也看过，其实玉林哥好像有冷场恐惧症，他不能容许短暂时间冷场，所以说这个啊，像我就很佩服他，他本身精神方面可能有缺憾，对，依然不屈不挠的来从事主持这个节目，真的很励志，真的很励志。你最近有部电影叫《永不屈服》，有上映，我真的看了很感人，知道吗？啊，在家老婆不跟我讲话，我只好出来多讲一点。就是现在话题又扯到你可能面临婚变的这个局面，对不对？不会，是因为潘若迪的关系吗？好，再一起，再一起，一下，谢谢，OK。